很巨大，很巨大。fuck。我的名字叫丹尼尔·乳沟，我爱女人。这一切都从我开闸后开始说起。哎呦，练得不错哦！我得让自己变得更强壮，才能得到我想要的女人。多伯弟弟，你有在吃壮阳药吗？可能是小多伯又在作怪了。没关系，我们专门面对这种剧根。我要什么女人都有，因为我有钱。因为你该试着休息。你知道吗？够硬才能称王。滚开！怎么了，乳沟？你不觉得他真的很扯吗？他有钱很正常啊。他根本不硬啊！你不觉得比较硬吗？我有个计划，绑架他。你够硬吗？你说呢？想开闸波吗？这样玩女，这样不好，很伤身。有何不可？看着有钱每天这样玩女人，他终于会不举。照我说的做，比较不伤身了。兄弟，这样做就不 happy 了。他在那里，抓住他，给他的颜色瞧瞧，然后想花他所有钱，他就没有钱开闸波喽。兄弟，照我说的做，你才会爽。变身狂抢走了你所有财产，我好衰小哦。该我上场喽。需要硬一下。需要帮忙吗？也许我帮你比较有用。你说会爽的，难道你这样都还不够爽啊？根本没感觉啊！你的问题，你根本不懂我享受。听到我这样，教你好吗？